啥时候弄一个打职业比赛队伍？一直都有啊，一直都有啊，只是说人不固定而已，一直都有啊。当云顶最近直播地铁逃生，难言邀请他来9100打比赛是什么体验？一般地铁比赛都9100人都会参加。我打算最近把那个云顶搞过来，你们知道云顶吗，兄弟们？兄弟们有没有认识云顶的？他打比赛拿过几个冠军，有人知道吗？我晚上下播之后问一下云顶，要不要来我的9100打地铁比赛？因为我看云顶最近好像都一直在玩地铁，直接给9100组一个银河战舰级别的。兄弟们，如果云顶加入了9100，你们会期待吗？这样的话，9100是不是可以横扫地铁逃生了呢？